你带一只鸟来干嘛？我们要把这个人的命运交给一只鸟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也未尝不可。你真的要让鸟来选啊？我觉得可以让鸟试一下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好鸟的决定。鸟啊，我是人类最后的希望，要对这只鸟好一点。我们这个节目最任性的地方就是 BOSS 说了算。